作伴，离欢离合，用心香来倾诉心肝。安居乐业，现形良善才有好未来。国泰民安，是咱共同的愿望，是咱共同的愿望。直播一放咧都开始烂了吼，歹势吼。赖明伟万年香好吼，放即条毋是讲我要推荐吼，其实我即条我今仔日第一道听着，我是 YouTube 开啊，凊彩有台语歌我就甲放落。有兴趣你再去出来听吼。好，咱继续来读《咱遮啥日子》1634年吼，7月16日。顶头评论阁有直播的，即个你会当看吼。若无你着家己去看 chat room 内底迄个 link 有我即摆咧读的文本的迄个 link， 但是即个网站你爱先注册，才要互你看吼。这是公家的网站吼，所以较规模技术啦吼。你著去注册一下，内底足侪日志通好看吼，毋是敢若咱遮写日志，佫足侪本其他人写的日记啦吼，笔记啦啥吼，其实袂歹看吼。你若有兴趣，你拢会当看。对了解，比如讲日本时代啊，还是讲战后的迄个历史吼，像阵人民的生活，人是安怎过日子吼，你对因的日记内底会当看会着吼。尤其比如讲，伊若是含义是家己的故乡、家己的所在的人吼，伊所写伊去过啥物所在，伊伫咧倒位生活过，伫遮去啥物店，去啥物所在，去啥物学校，去啥物公家机关吼，你拢会当看着吼。你会感觉足熟的感觉啦吼，足亲近的感觉。好，咱来看1634年7月16日，两句话尔吼，风势开始平息，天气嘛好起来吼。7月17，无值得记载的事，即几工无用哩装号到快艇Cooker 号吼、Warrington 号和缅伦号，这三只船顶头吼，一般这三只船拢是走去巴达比亚的吼，以便伫咧天气浮考的时阵，即时派往骗湖，要去甲送往日本的货物装去快艇 Bradham 号，并且留伫遐一段时间，来便利进行交易。南方好天，这流水账啊，大家不晓讲，就是咱已经读即种。今仔日几只水车用客船对希腊来，这是去希腊沿岸即种你落号装号吼，即种诶，读个就过好吼。7月18日，生理人韩漫该动迄寡代表带着阮诶批，就是本个月13号议会决议诶吼，由因早起出航前往希腊，今仔日好天。我嘛袂记13号的决议啥，看一下。13号决议讲要遵照顶个月27号的决议，互迄两个代表甲韩漫前往希腊，而且要赠送因每一个人5担胡椒甲即个啥物单位则无去5阿玛，单位叫做阿玛。5阿玛的红色的尼龙，用来补偿因所开的费用，并且决议讲，快艇 Bradham 号要尽量较紧准备好要航往日本，即个安尼，迄寡比 Bruin 阁下伫个占巴是越南外口一个岛吼，叫做占坡岛吼。掠着伫遐掠着希腊人要甲因要送转去希腊啦吼。
安尼含即18日写批有啥物关系？毋知批呢是写啥物国语啊？好，无重要，咱继续看咧吼。7月19。7月19，3只细只容客船出航前往西那，阮嘛派一只容客船，细只容客船坐5个士兵前往澎湖，要去探听阮的船只是毋是已经平安到遐咯吼。遐是倒位啊？无讲吼，是西那还是澎湖吼？并且要去探听阮伫咧顶个月15号派去澎湖听候对巴达维亚来的船只。迄只容客船为虾米到当还袂转来吼？船派出去驶甲无去吼。7月20，较早无迄个通讯的嘛吼，无线电人通讯吼。7月20，有一只细只容客船对西那沿海来到此地吼，经过澎湖，报告讲快艇 Brenham 号和 Old Water 号停伫遐。又佫讲，海贼老乡的兵力分做2部分，有一半的兵力要派往北方，也毋过也无确实知影。今仔日好天有北风。7月20，即种记晓的即种日常日记咱读的就过啦吼，尽量较紧读过吼。7月21，迄只派去澎湖听候巴达维亚前来的船只的公司的容客船对澎湖转来了吼。报告讲，就是拄则讲出去了后无消无息的迄只吼，转来吼。报告讲，快艇 Brenham 号和 Old Water 号已经平安到澎湖停泊。又佫讲，布林阁下讲，伫咧因对遮出航有留3个钉吼，钉就是锚吼，船锚有留3个钉，请长官阁下派人去甲因扶起来吼，并且尽量较紧送去互因。今仔日长官普曼斯阁下含议会决议，快艇 Venus 号是随时会当出入上适合来往航行，并且为着要甲随时会当对巴达维亚前来船只的顶头的号物甲落落来。迄船只顶头所载即个护照要甲落来，也真需要即只快艇用来落号诚方便就对啦吼。虽然迄只快艇叫做 Venus 吼 ，Venloo 吼 Venus 号，有时仔想一下爱像诸葛亮爱甲翻译一下较好记的名，无实在吼。敢若看这个文实在是记袂起来吼。Venus 啦吼 Venus 号也真需要即只快艇，即只 Venus 诚好。用来落号诚好用吼。虽然安尼，但是迄只快艇已经装好要运已经甲要送去日本的货物拢装好啊吼。送好单甲批信的也拢已经准备好，要含快艇库克号吼 ，Kouckercke 吼，这是要哪念？库克吼。即个爱请教诸葛亮啊吼，真厉害。Wellington 号吼，就是讲即只缅甸号含即个库克含 Wellington 号同齐要前往澎湖，要甲货物交互 Brenham 号吼。不哩个，万一若错过澎湖，愿上帝防止即种代志就发生吼。有时仔风影的关系吼。要驶去澎湖，颠倒无法度到澎湖吼，愿上帝来防止即种代志发生。又搁显然岛期内无法度转来遮吼，都应该直接航往日本哦。所以拄则讲要去巴达维亚，我讲毋对啊，应该是这3只要去日本吼。又搁决议讲，快艇 Cooker、Venus 和 Wellington 号这3只吼。为着要进行贸易，必须要留伫澎湖，一直到最后一只船准备好，会当出航前往日本。而且爱为着要伫咧澎湖做生意吼，阮爱炸5万的里尔去。又搁决议讲，上席商务员特劳纽斯要含即寡快艇同齐去澎湖要去进行贸易，并且要去遐派船前往日本，并且决议讲要请细只容客船，若会当就会当临时雇用
就是请1个月，还是请15工，要运落坡去平湖，来避免像顶一个季节安尼，必须伫遐停留规年吼。就是有时风势过去错失迄个风势，啊无法度通去到日本吼。所以伫遐着爱停足久诶吼。啊，因为安尼会互阮诶主人受到严重诶损失。7月22。快艇库克克和免路吼，照昨昏诶决议出航前往平湖，而快艇 Wellington 号因为食水伤深吼，无法度出港，物件载伤济啦吼。愿上帝带领因平安抵达目的地。上述快艇出航以后，随时着租7只细只容客船，奉长官阁下的命令，装满落坡，准备明仔载要出航运去平湖。而快艇 Wellington 号嘛，尽量咧落货吼，一直到伊食水的深度，就是食较浅的吼，到伊单位是叫做阿姆斯特丹笑，毋是英笑吼，是阿姆斯特丹的笑吼，是食水深度是9笑半啦吼，即个笑毋是英笑吼，是阿姆斯特丹的笑。我看觅是偌长，嘛差不多。一个阿姆斯特丹笑是28公分3啦吼，28.3公分啦吼。啊到安尼差偌济？哎，数学讲好诶，算一下，9笑半嘛吼。268公分啦吼，食水食268公分，2公尺半吼，2公尺半差不多要到1楼悬啦吼。一般1楼差不多3米吼，要到1楼悬安尼。就是迄个船河装甜诶时阵，河食水会当食啊，差不多1楼悬安尼啦吼。但是这是较浅的吼，食伤深就无法度吼。好，希望明仔载会当开动即寡细只容客船，同齐前往平湖吼。要暗仔有3只细只容客船对西那来到此地吼，其中2只是对厦门来吼，再有一寡少量的即个丝，甲一批丝质的布料，以及其他货物。较早的船食水差不多1楼悬安尼吼，其实好大只安尼吼。你若想讲较早的船是无顶头是无烟刃的啦，是靠风嘛吼，啊所以迄规只船食水食1楼悬吼，应该是足大只吼。好，继续看咧，7月23，又搁派2只细只容客船吼，装运落坡，其中一只是公司的容客船“利林号”吼，用来保护其他的细只容客船航往平湖。总共有9只。除了迄只公司的容客船载有18个荷兰人以外，其他每只坐2个荷兰人。即种细只船吼，真正着细只吼。含进前讲的，咱定读着迄什么Wellington号啦吼，看起来应该是即种细只容客船是加较细只吼。好，其他每一只容客船载2个荷兰人吼。该动快艇 Wellington 号吼，即种快艇就较大只吼，叫做快艇。该动快艇 Wellington 号出航前往平湖，愿上帝带领因顺利到平湖。今仔日好天，南风。
7月2是好天，下晡吹真强烈的北风，因此来吹上要讲愿上帝奉旨。若是昨昏出航，迄只快艇含迄寡做只用去船也袂到片哦，公司就可能要搁遭受损失咯吼。就是求上帝毋通互即种代志发生啦吼，因风影变大吼。7月25，共款强烈的暴风继续对西边吹来吼。哇，即声歹吼！约伫咧中昼，4个士兵来报告讲，因的洋客船伫咧咸水溪靠浅吼，丧失了一个新仔人吼，因此遂派士官 Dick 率领7个士兵和12个水手去遐抢救即只洋客船吼。要暗啊，这应该是就是咧狗食要去骗互其中一只吼，去互风吹转来去。伫咧咸水溪啊，去靠浅吼。咸水溪是今仔日台南市三叶江溪，三叶江吼，三叶江溪。傍晚吼，要暗啊，一个驻守的海保的士兵来报告讲，海保是 Z Birch， 应该是因即个领保的其中一个吧。无重要，反正就是驻守海保的士兵来报告讲，迄只公司的洋客船李林号伫咧北平沙洲附近靠浅，并且已经破碎。哇！迄只船已经互风影拍甲规个破去啊，破出去啊！敢若救起4个荷兰人和2个新仔人吼。顶头有偌侪人啊？咱来看一下23号讲李林号顶头坐偌侪人。李林号除了迄只公司的洋客船除了公司的即个李林号载18个荷兰人18个荷兰人，其他每一只载2个荷兰人嘛咱来看18个荷兰人，结果敢若救4个转来2个新仔人甲4个荷兰人，14个荷兰人无去啊愿万能的上帝做来补偿公司的损失，并且带领其他的细只洋客船和迄只快艇委员群互平安到平湖7月26，早起风势小可平息，但是要到中昼的时阵，又搁吹起共款强烈的南风。迄当阵有7个新仔人来报告讲，因载着落坡的即个洋客船伫咧廖港溪沉去因此，阮的助理阿莫斯蒂哈希斯姚港是伫咧高雄嘉定遐兴达港南边遐因此，阮的助理阿莫斯蒂希斯，搁阮的两个阮的士兵以及12个新仔人淹死哇！即只损失真严重这荷兰人真衰愿上帝怜悯因的灵魂，并且防止公司继续遭受损失。又搁有一只细只洋客船是伫咧24号暗时伫咧海保北边经过一条水道入来，到夜间就是到暗时来到即个市镇的后面。即嘛又搁对迄个市镇后面来到厝地。要暗的时，阮又搁接到报告讲，迄只伫咧北平沙洲区附近遭难的公司的洋客船，应该是迄只李林号还搁有3个人困守伫遐，因此所以14个荷兰人，其中有3个人搁活因此用公司的舢板3遍去因遐要甲救出来，但是每一遍拢去互大影拍转来，因此因还阁必须留伫遐，互阮感觉真艰苦。7月26这9只洋客船，死的死，伤的伤实际上平安到的，还阁毋知几只7月27，
吹南风，透南风，风势已经大大平静。上述伫咧北平沙洲区下方附近迄3个人已经带转来吼。因甲阮讲，因是安怎伫遐坚持3工的情形。哇，真硬斗，3工伫咧风影当中吼。今仔日甲所有又搁运转来落坡，拢带去赤坎，用清水洗清气，伫遐拍打，然后再搁捆装起来吼。这担起袂歹去吼，用打就好啊吼。你若盐啦吼，啊搁盐入水就无去啊吼。7月28，又搁有2个迄只公司的用客船的人转来，就是应该是迄个2号啦吼。除了3个，即马搁加2个吼，所以14个搁救5个转来。因是去西南人伫咧无同的所在发现来所以来甲因带转来台湾遮吼。另外有2个荷兰人对小人转来取缔，因的用客船是伫本国月25日伫咧望江溪含小人中间遇难吼。这2个应该是另外一只用客船，因拄则读过吼，讲一只用客船每一只有载2个人吼，2个荷兰人吼，这应该佫是另外一只吼。啊，所以看起来已经几只。2号即2、3、4，敢若咱着看到4只已经遭难了吼。好，因的用客船是伫本国月25号伫望江溪和小人之间遇难，人员拢无丧失吼，船骸去，但是人佫伫吼。今仔日是落雨天，7月29。顶管阁下无用你收买一批丝质的布料甲其他的货物，因为顶管阁下照习惯小可甲因详细检查，注意到讲其中有掺一寡杂质假货，因此就甲其中一部分甲拆开，发现讲有诶是完全用纸装伫内底吼。这做生意无老实吼。了20屉布是用各种色的布料填做伙吼，根本袂当称作是丝质的布料吼。因此，顶管阁下含议会为着要互迄寡欺骗者会惊，以后毋敢阁安尼来欺骗吼，来作假毋知要怎反吼。互因以后毋敢安尼欺骗吼，互公司会当得到好处，所以决议讲要经上歹的13屉布，随来宣称是假货吼。顶管阁下含议会决议，因为即马天气又搁好起来，若有可能着要用其他的细只用客船，搁运落坡去澎湖，因为公司伫咧船只对日本舰来取缔以后，着收真侪落坡。OK， 若是要听候船只对巴达米亚舰来接运去日本，因为无确实知影要等到当时，真有可能到时阵季节风已经过，就袂当运即寡落坡去日本，会互公司遭受真大的损失。看起来是安尼吼，就是迄当阵对巴达米亚要去日本的吼，因拢会经过澎湖的款，啊，搁对澎湖再。我看觅啊，可能伫澎湖遐落一寡雨，啊，搁会装一寡雨，再去日本安尼啦吼。就是要去日本的即寡船，对巴达米亚要去日本的船，因袂直接驶来台湾吼，因为踮咧澎湖遐，应该是安尼较紧吼，较省，会当。小减1-2工可能吼。7月30日南风好天。7月31日，有一只西南人的细只用客船对澎湖来到取缔，载一张
指挥官 Bruin 的批吼。戌期是本国语28日，戌个会记诶吼。戌第七声7173吼。戌期吼爱读第三声嘛吼。戌期本国语28日的书信吼。对即张批知影讲快艇 Cook 号和 Warrington 号吼，就是要含快艇免路号吼，伫咧本国语22号要运号去装入去 Brandon 号，要运号去运即寡号，要去装到踮咧另外一只快艇 Brandon 号吼，所以对遮已经出航前拢偏哦，所以因是对台湾载货物去偏哦，要去互另外一只船转运去日本的吼。OK， 看一下安尼吼。好，迄张批是讲，即两只快艇吼，库克和 Warrington 号以及两只用客船吼，已经载落坡平安到平湖了吼。感谢上帝吼，这就是无风影车走的吼。而迄只快艇免轮号一定伫伊到平湖的前一暗，已经转换站路，因此伫迄边的朋友咧摇讲，伊有可能已经直接航往日本去了吼，因为伊已经有带所在货物的送货单，以及要送去日本的批信，而且伊已经获准。就是得到允准，若是拄着强风飘离，就直接去日本吼。因此，伫遐的朋友对派发快艇 Brandon 号感觉真为难吼。为此来阮清晰，就是讲，伊即只 Brandon 号毋知到底是要留落等呢，还是要直接出发啦吼。所以来向阮清晰，是毋是爱照既定的决议吼？准备并且派发该快艇去日本，或者是爱听候有其他的船只对巴达米亚前来再派发吼。对迄张批来知影讲，有一只阮派去载着落坡的细只用客船伫咧渔翁岛靠浅。渔翁岛就是偏湖岛啊，偏湖伫咧较早大项啊是，即嘛是吼，伊的英文名叫做叫做啥？我煞一时仔佫家己的名袂记啊。就是渔翁岛的渔翁岛的意思啦吼。一时仔煞袂记偏湖的英文名。就是诗仔名记条条啊，英文名想袂起来。芭比你知无？可耻。叫做 Pescadores，Pescadores，P-E-S-C-A-D-O-R-E-S 吼 ，Pescadores。即嘛应该是你若去看外国人的地图吼，伫咧你若飘即个片湖岛，应该嘛是搁写 Pescadores。因为我的 Google 是中文版的吼，所以我都通查，看袂着。好，歹势，好，转来是一只吼。对迄张批知影讲有一只阮派去载落坡的即个细只用客船，伫咧偏湖靠浅吼，伫咧渔翁岛啦吼，渔翁岛。虽然抢救了20-30捆落坡，但是被渔夫摕走吼，掠鱼的
较早船你若靠舰伫咧岸边靠舰吼，就随着去互抢去啊！去互渔夫摕走运往死那去啊！7个31，过来8个。歹势吼，我灶头里煮一个物件，我去浸一下好。哦，真芳！卤一骹卤吧，好，8月1号吼，8月初一，张瓜普勒马斯国下含议会决议，虽然快艇免运号已经前往日本，但是快艇 Bradham 号还是爱尽量较紧派去日本，因为迄只船有载上贵重的货物，并且要对遮尽可能搁载一寡货，搁去互伊装载吼，就是尽量搁对台湾搁送一寡货去互伊载吼。若是伫咧即段期间有大船对巴达维亚来到偏湖，阮就要通知指挥官 Bruin， 伊含伊的议会会当裁决，是毋是要搁派 Bradham 号去日本，或者是要甲伊装载货物转装去迄只大船顶。总是若是要以如何做对日本方面上有利、最考虑的要点吼，最简单讲就是你会当载偌济物件，尽量载较济啦。这是一定啦，就是安尼做吼。又搁决议讲，阮最近所收买的总价值差不多$8000的货物，要用2只小只龙客船载运去偏湖。迄寡上贵重的货物要装伫咧迄只上坚固、上勇的吼、上适当的小只龙客船内底，配备10个士兵来确保安全。其他货物装伫咧另外一只小只龙客船内底，配备5个士兵，以便互 Bradham 号会当尽量较紧出航吼，并且愿上帝保庇。会当及时来抵达日本。最后决议，船只伫咧偏湖停泊处的选择，要交由指挥官 Bruin 甲伊的议会来决定，因为因伫咧当地较会当观察清楚，因此对遮就无爱互因生死的即个指示吼。今仔日好天，南风。8月初2，看见北方无远的海上有一只大船，当日尽量要来靠岸，要来台湾靠岸吼。但是因为南风强烈吹来吼，一直到下晡才会当到吼。又搁因为港岛海涌诚大吼，所以对港内袂当派小只船去伊遐。嘛袂当派小只船对伊遐来阮遮吼，因此只好耐心来听候。要暗嘛有看见一只船伫咧港口，看起来是要入港，但是因为大涌吼，涌伤大，无法度通入来。8月初3，上水迄只大船就是快艇闵惠盛号吼，闵惠生啦吼，闵惠生号。即条船的顶头商务员带着总督阁下的批信吼，进来入来起山啦吼。登陆我拢讲起山啦吼，照较早台语讲法来讲吼。报告讲，伫因出航以前，有4只大船已经对祖国来到巴达维亚。又搁讲，因有4只船同齐伫咧今年的6月28号对巴达维亚出航前往港南。
变做船Swan 号直接航往日本，其他3只就是 Glutenbrook 号、Shagan 号，甲拄则讲迄只民惠星号吼，伫7月18号驶离开 Torrent 湾前来取队。离开 Torrent 是越南就是岘港吼。岘是安怎讲我袂晓呢？岘港哦，我知一下岘吼。岘咱拢讲沙拉吼。知一下甘利店。蚬头做蚬，或者是蚬，蚬还是蚬？我看嘛，蚬是干仔龟，干仔龟就是土鬼，就是细尾有壳的鱼，这是啥物鱼啊？我毋知呢。土鬼，干仔龟吼，所以毋是这吼。咱讲的沙拉毋是这吼。应该是蚬，就是一号双边壳的球仔，双边有壳的球仔，一款的虫，深乌头红的，毋知呢，这啥物件？好，蚬港吼。哦，拄则讲这3只船吼。其中即只民惠星号已经来到台湾，有载一寡批信吼。讲这含即只船算起来有3只船伫7月18日吼，今仔日8月3日嘛吼，7月18号离开岘港吼，离开即个讨论湾岘港前来取队，前来台湾。但是伫7月24号吼，因为暴风含其他的船只飘散去。所以毋知影大船 Glutenbrook 号含即个 Shagan 号吼的情形吼，即2只大船毋知查倒去吼。愿上帝保庇，带领因平安来到此地。又搁报告讲，巴达米亚被马坦乱人威胁甲真厉害吼。马坦乱人伊无注脚，毋知啥物人吼。真可能会发生战争吼，伫印尼遐啦，可能是印尼的即个原住民啦吼。又搁讲含闽东人的战争，犹搁激烈进行中。闽东人是倒位啊？愿上帝互一切情形拢对公司有利，并且互阮的社会富裕起来。上述民惠星号伫迄暗伫巴拉西的空白。吼，伫迄暗伫巴拉西的迄个3个小岛边仔，毋知啥物所在吼，水深偌侪深的所在吼，停泊，因厝内要讲其他的2只船可能伫即个巴拉西附近就遭难去啊吼。真恐怖吼！顶回即个风暴。暴风已经遮侪船沉去吼，死遮侪人。8月5日，无值得记载的是，迄只快艇民惠星号已经因为潮流无介顺吼，港道又搁风影足大，无法度通入港。即几工犹搁拄则着讲，即只船因为风影大，无法度入港，到即嘛阁无法度吼。即几工犹阁伫咧装落坡到即几只细只容客船顶，以便伫咧近期间会当运送去澎湖，拢是要载去日本的啦吼，落坡啦吼。8月6日有南风好天，快艇民惠星号入港来停泊伫咧商馆头前，中昼嘛有一只细只容客船对西南沿海来到台湾。报告讲，伫咧厦门强烈传说中，大家你好啦吼，好
河就是大家咧传说啦，传说哈。台语袂讲传说啦，是我对华语直接安尼讲吼。大家咧河讲海贼老乡，即个河是阮的腔口，我查一下吼，应该咱捌读过啦吼，咱搁查一下。用台语图书店，河是阮的腔口，啊若泉州腔可能是花吼，啊是虾吼，虾。哦，有找着吼。你若用虾第七声吼，就台语大词典就找着吼。漳州腔叫花吼，啊，阮即个东华腔叫河吼，意思就是即只第四个吼，讲互相谈论，大家咧和有无？吼，大家咧和就是大家互相咧谈论吼。华语叫传说吼，即台语袂安尼讲吼。当然，你要讲大家咧传传嘛是会使啦，但是怪怪吼。大家踮遐咧学啦吼，讲海贼老乡即嘛伫个广州附近吼，拍算要来厦门吼，大家伫个厦门遐，大家都踮遐咧学啊，讲哇，即个强烈传说吼，即强烈传说吼，讲老乡要来拍算要来厦门，嘛要来骗湖或者是艋港吼。即代志，阮嘛对三个住伫个台湾的新仔人遐知影吼，确实情况有待时间分晓。今仔日有7只细只用去，即个老乡吼，进前讲，敢若是因为风影的关系，去互风毋知吹去倒位去吼，即嘛佫拍算要佫来啊吼。今仔日有7只细只用客船载落坡出航要前往澎湖吼，即种要载去澎湖的，即嘛咱理解啦吼，即嘛应该拢知影吼，就是要去澎湖遐单船送去日本就对啦。愿万能的上帝吼，带领因平安抵达澎湖。这无读这个字，我嘛毋知影讲原来是安尼吼，就是要捎去日本的货吼，爱先载去澎湖，伫澎湖遐转运吼。8月7哦，我较早捌讲过吼，台湾的落坡龙捎去日本吼，迄当日本建国时代吼，因即个落坡即个用量足大吼，因为因迄当阵战争迄个盔甲吼，内底迄个衬，迄个织的啦吼，衬里就是用来咧织的迄个，迄顶就是用落坡较软吼。所以落坡迄人捎去日本捎足多吼，所以你若想到日本的建国时代和台湾的关系，就是这个吼，就是落坡。8月7日，长官普特马斯阁下专程请用一只新仔人的用客船，甲昨昏听到消息，传去互布伦阁下知影。即布伦阁下伫个澎湖啦吼，甲消息早去，互伊知影讲老乡可能会来攻打吼，来说你吼，互伊及时知影即项代志来专利来戒备。今仔日甲快艇免费升号顶头的即个货物拢落来吼，并且装载落坡甲其他货物，以便伫个明仔载当若有可能吼，要去载去澎湖。今仔日好天有南风。8月8日，8月初8有南风好天，快艇免费升号，开动一只载落坡的用客船出航前往澎湖。愿万能的上帝平安带领因。今仔日收到布伦阁下对澎湖寄来一张批，批呢写讲 Glutenbrück 号和 Schagen 号。
写然后吼，还袂到遐吼，就是对越南岘港出发要来台湾的船吼，要来台湾的船，结果到即马还袂到吼，因此长官阁下非常的担心，因为免费先到啊，但是迄另外2只拢还袂到吼，这代志足大条啊，即声吼。因有可能已经遭有不测了吼，但愿上帝怜悯，祈求上帝吼，公司免伫遭受不幸含遮尔大即个损失吼，互上述船只会当到适当的所在吼。今仔日有9只水车洋客船对西南沿海来到出队。其中有一只载有约30担的4甲是一个布料，还有2只载有1批白糖白砂糖，其他的船只是载一寡茶帮甲其他的杂货。8月初9，南方好天，有2只水车洋客船来到出队，载有一批西瓜甲其他的好物，咱第一道看载西瓜啊吼。对西那载西瓜来台湾卖，即敢会好？好，昨昏运来是一布料，今仔日由长官阁下来收买，并且准备伫个最近要运去日本歹势运去片湖吼，以便装船吼运往日本。咱知影讲对日本出口敢若上侪是白银啦吼。8月10日，收到指挥官布伦对片湖寄来一张批，知影讲变底船写言号已经平安抵达片湖，但是伊的大桅杆以及台啦吼，已经断去啊吼。为了要修复即个大桅杆甲台舵吼，需要 Blue Seven 号的前桅甲 reed 毋知啥物件REEDE。伫个阅读上述迄张批的时阵，看见海上有一只船，希望迄是 Glutenbrook 号吼，但是迄只船抵达停泊。迄个商务员起伞了后，才知影讲迄是 Grow 号吼。歹势，我煞袂记对越南来迄2只叫啥名？看一下吼，就是 Glutenbrook 和 Shagen 哦，这是敢若记啊，我记袂起来。Gluten 甲 Shagen， 好，就是因咧看批的时阵，结果发现海上有一只船，本来希望讲就是迄2只大船其中一只叫做 Glutenbrook 吼，但是呢，实际上迄只船是 Grow 吼。是改动 Z Birch 号吼 ，Z Birch 号，伫个本国个找伫个三船附近吼，遭遇暴风来分散吼，这是另外一批船啊吼，嘛是拄着，但是这是本国个2号吼，拄着暴风吼分散，万能的上帝带领伊。以及阮所烦恼的即个 Glutenbrook 号和也无讲啥个平安来抵达目的地。今仔日无用你甲大船 Grow 号，就拄则讲迄只 Grow 号，迄只今仔日伫海上看到迄只 Grow 号，你无用甲即只船顶的货物甲落来，并且要装载运去日本，装上要去运去日本的货物，要尽量较紧派去片湖，伫遐会当。装去其他的货物，以后就要航往日本咯吼。今仔日好天，南风。8月11日，风甲天气含昨相像。歹是只细只洋客船
炸一张批要去片湖交互指挥官 Bruin， 要命令伊毋通继续留伫咧 Brigham 号吼，毋通继续甲 Brigham 号留掉诶吼，啊尽量甲迄只船派去载贵重诶货物去日本吼。上水这种去船出航以后，会看，即只水车种去船炸着批信吼，出航以后看到南方有一只大船前来，搁再一次希望讲，迄著是 Gluten Brook 号，或者是 Z Birch， 但是迄只船抵达了后，才知影讲，迄是搁是另外一只变堆船，叫做 Warman 号吼。是伫咧7月，毋知当时吼多一日迄个日期无记啊，是伫咧7月诶时阵，做指挥官 Coster 吼，坐即只船对巴达比亚出航。7月哦，驶到即嘛都已经8月7日啦。去规个岛屿装载一批茶，运来此地要做建造新仓库所需要诶木料以及其他使用品。今仔日拢游玩是你无用，甲迄只大船古罗号顶头诶物件甲落来，并且装载去日本所需要诶其他诶货物。哦，就是落号，但是装要去送去日本诶货物吼，就是即只船会去日本吼。8月12，因为强烈诶北风。长官普勒马斯阁下含议会决议商议啦吼，认为讲，因为古罗号除了3-4千张的落皮甲4-50箱的糖甲少量的丝以外，拢已经装船完毕吼，就是货拢装起来啊吼。为着要互公司避免损失，一旦甲迄寡丝装上船了后，就要即时出航前往片湖，因此长官普特马斯阁下就紧急写批要互指挥官 Bruin 以及甲迄寡丝送去船顶，并且命令讲，一旦会当出航，就袂当耽误吼，爱即刻出航前往片湖。要暗暝时快艇 Wellington 号对片湖来到此地，载着对 Shagan 号顶头落来现款甲台湾所需要诶物品。所以越南来诶船，除了拄则迄个免路，搁即马搁加一只 Shagan 号已经确定啊吼，已经到片湖啊。对迄只快艇诶商务员以及指挥官 Bruin 号诶来批知影讲 ，Gluten 号甲 Z Birch 号拢搁犹未到片湖。因为该快艇 Wellington 号停伫咧相当北边的所在，所以派该快艇的商务员搁去船顶吼，命令伊甲船往南边搁前进，搁驶一海里吼，1英里写1英里，来含其他的船只停泊做伙吼，以便伫咧强烈透北风的时阵袂去发生意外。所以因着安尼照安尼做吼，即暗的风势增强，长官阁下就下令发出信号，古罗号含沃曼号就伫咧即暗出航前往片湖吼，就是风已经开始透，叫因紧出发啦吼，莫踮遐危险。Wellington 号伫咧过长工早起出航前往片湖，迄当阵风势已经就减较弱啊，愿万能的上帝带领因一路平安。8月14，无值得记载的事，天气还算好，阮就还未听到，还是无听到 Gluten Brook 号含 Z Birch 号的消息吼，感觉真奇怪也真艰苦吼。8月15。派2只细只用客船载落皮、一批糖甲其他的杂碎吼，要载着长官阁下写予议长库库巴卡和指挥官 Bruin 的批信，前往片湖。下晡有一只大船来到海边，
根据阮所会当得到的情形，所会当知影情形，迄只船的桅杆已经断去啊，但是因为已经暗暝暗时啊，无法度派这只船去来起山。今仔日好天有南风。我看8:16，应该会使读煞哈，甲8:16读煞。上述水车用客船出航前往平湖，上述大船的商务员嘛来起山哈。知影讲迄只船是平地船写建号哈，所以就是写建就是对越南来3只其中1只哈。头一只叫做缅甸嘛哈，即只是写建。还袂，即只写建号无损害吼，无完全损害啦，应该是有小可损伤去吼。因此，长官普特马斯国下函议会决定，对即只写建号吼，要再度前往平湖，就是即只船要互伊去再度要互伊去驶去平湖。伫咧装载还剩伫咧储地的奥特瓦的号所运来全部的数目。就是要甲苏木载去平湖啦吼，并且要带命令去互指挥官布鲁云号，伊要准备好写建号，互伊会当航行去日本。其中即个挂符内底咱甲读者吼，甲沃曼号是只平地船吼，库克号或者是任何其他船只的桅杆甲拆落来，互写建号会当使用吼，或者是甲沃曼号所载来的茶，将即只运出去的材料吼，茶嘛吼，摕一支仔做桅杆吼，要互即个写建号会当使用来去驶去日本，伫平湖。停留到本个月26或者是27号，但是袂当停留搁较久吼。这是要拍什么命令？即个伫平湖指挥官来照安尼做吼。若是讲伫咧即段期间，即个生意人韩慢无用客船载死前来，就是若无载死去平湖啦吼。即前来应该是讲若无载去平湖，迄只船就要载迄寡已经装好的即个货物伫遮。就是去迄边，以及伫迄边为准备好的即个货物，就是航班的船也无够，伊嘛爱时间到，才紧出发去前往日本啦吼。今仔日好天，好10:31啊吼。今仔日读到8:16号啦吼，8:17明仔载是拜五，明仔载袂使吼。安尼咱。8:17，咱后礼拜再来继续来读吼。今仔读到8:16。芭比笔记做一堆吼，咱小我小看一下吼。你拢来开讲啊？开讲就好啦。我看有啥物吼。就是拄则讲传说，就想到歌词的传说啊。堆内底龙珠的传说。传说两种意思啦吼，一种是敢若 fairy tale， 嘛毋是 fairy tale， 就是 story 啦吼。一种是就是名词甲动词嘛吼。动词传说就是，OK， 传说分两种，一种是时间线顶头的传说，就是对古早传到即嘛。一种是空间的即个轴线，空间就是四过对即个所在传到迄个所在，即种传说。吼，台语的传说是啥物呢？其实我台语我足罕咧听人讲传说吼。我拄则讲的迄种核就是空间上的迄种 spray， 就是逐个你核讲迄个人吼做啥物歹代安尼。即个动词合理，或者是黑啦吼，或者是灰吼，就是即个用来安尼用的，就是迄个空间的 spread 吼。迄个时间线的，就是时间线要安怎讲？
流团啊，这一时仔想袂着啦，因若想着再来讲吼，一时仔想袂着吼。好，啊，过来，你敢有印象有啥物补充诶？我看觅啊。啊，上后壁就是听讲，阁有分享一张图片，就是哦，因为拄则迄个讲无伊诶，迄日志内底伊较就正咧讲无伊诶，无页嘿。那个那个怎么说？就那些东西嘛。即个图迄啊，咱大家方便会咱家己查者，我看觅吼，我看觅。啊，当然，天雄兄，你要甲阮分享者无？你会当起来讲话袂要紧。芭比，再麻烦你甲救起来，若方便吼。我拄则安尼无法度，我无内膜片。哦，是哦，对，稍等，我甲即个，我直接甲救吼。我咧看伊打即个 link， 哦，好，我咧看即个 link， 哦，伊各位会使看吼，伊甲即个较早迄当阵伫咧台湾即附近贸易的即个路，毋是路线，就是一寡物件是安怎对啥物所在运去倒位吼。比如讲，伫台湾米甲糖甲硫磺吼，甜啥都是运去西那，啊。对西那来是青丝吼、西牛角、药材吼，啊，搁啥？搁有灰仔啦、黄金啦吼，啊，鹿皮啥物糖、鹿皮、牛角、牛皮拢是载去日本，对日本载转来，载过来就是白银吼，所以我印象中对嘛吼，就是即个资料吼，我印象中是相像的吼。啊，对巴达米亚载是啥物？香料、胡椒，啊，咱定定读着吼，胡椒。鸦片、木棉、琥珀啦吼，麻布。啊，对巴达米亚运送出去的货物是载到波斯就即嘛伊朗吼，啊，甲欧洲以及因的祖国吼荷兰安尼吼，所以我就等于甲即张图小解说过吼。好，安尼咱后礼拜再搁继续啦吼，我要来食阮迄芳公公的卤肉。本来我其实暗时啊，就安尼食宵夜，但是我实在是挡袂牢。好，各位再会，我来开饭吼。好。多谢。